IG 账号蛮蛮爱茶茶经常发布两只猫咪馒头奶茶的生活日常。近日主人上传一只奶茶放饭时间的影片，自影片中可见当主人还在准备时，它的眼睛就已狂盯着食物，嘴巴还不停地咀嚼，贪吃模样看起来相当可爱。另外饲主也透露，奶茶有一项特别技能敲碗，当它肚子饿的时候，便会跑到自己的饭碗旁边敲碗，提醒主人该放饭了，让不少网友看到后直呼太可爱了，好想养。坐下。